路加福音路加是谁呢？什么人种吧？这样说，对于他来说很独特哈，就是你说他是犹太人嘛，他很像犹太人，为什么呢？因为他大量的引用圣经，外邦人是没那么熟悉圣经经文的。还有呢，就是他对犹太人的派别搞得特别清楚法利赛人啊、撒都该人啊等等，这内部的这个划分，一般人呢不那么容易搞清楚就好像我们说基督徒，你对内部的宗派你才知道谁是哪个派的外面人根本不清楚，对吧？那另外一方面，他又很像外邦人首先他的希腊文很好，在新约里面他应该是希腊文最好的一个人，他受过希腊的教育他引用罗马诗人的话，他明白当时的文化，而且到了使徒行传第16章以后呢，开始出现大量的我们的段落就是一开始都是就保罗或什么第三人称，到第16章突然他说我们那就说明他那个时候也上路了就是跟保罗一块儿去旅行了而那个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16章是保罗他们去到马其顿之后，然后呢路加的记录后面都是我们怎么样，那很可能就是路加很可能就是来自于马其顿就是在马其顿遇到保罗，然后跟保罗一块儿去宣讲，所以马其顿呢也是一个外邦城市，他在那里很可能也是一个外邦人。那怎么解释呢？在当时的种族划分当中呢，除了有犹太人和外邦人，还有第三种人，就是外邦人转信犹太教的。那这些人被称为敬畏神的人，敬畏神的人。那为什么有这样一群人呢？因为这一群人呢，他们很有意思，就是他们虽然入了犹太教但是呢，他们没有受割礼，他们也会去会堂敬拜但是他们不能守住这个犹太人的律法，他们只是思想上就是说相信了，像哥利牛这样的人那路加就成为敬畏神的人。那这个类别一直以来呢都有人就是不承认，就是说是不是路加自己编出来的我们考古没有发现其实到后面就是大概1980年的时候，在哥罗西的附近一个城市在找到一个会堂然后呢那里有个石碑，石碑上刻着就是说给这个会堂捐款的人的这个名字，就提到有犹太人捐款，还有外邦人捐款，还有一类就是所谓敬畏神的人这个就是有历史的证据表明第一次有历史证据让我们看到说的确有这样一个群体，就是他们是外邦人，就是人种是外邦人，但是他们信了犹太教，所以路加很可能就是这样一个很熟悉圣经，在会堂里面长大的一个外邦人就是双重文化长大的一个人。那么在哪写的呢？大概不知道这个具体地方不详。它的来源是什么呢？它的来源是马可福音，它是参考了马可福音，在马可福音的结构上来扩展，同时还有七十士译本那他所引用所有的旧约圣经都是来自于七十士译本。那还有就是保罗了他跟保罗关系这么好所以它里面有很多的神学其实跟保罗的很像。那他写给谁呢？当然他一开始提到说提阿非罗大人是吧？提阿非罗这个希腊文它是一个组合词，表明就是说是神的朋友就是翻译过来是神的朋友有个大人那这个一般是用在罗马的官员身上所以应该是有这样一个人，但是呢这个并不是说就写给他的，而是说可能这个人呢是路加写作的一个赞助者就是献给他当时约瑟夫写犹太战记的时候就是献给罗马皇帝所以罗马皇帝并不一定读但是皇帝当时就是批了一块地给他就表明赞助他支持他那么当时写作都是要这样的就是说因为在那个时候你要写书写作那个可是一个很不容易的事情，那些纸那都非常贵的所以你要能够写这么长的著作，一定要有赞助商所以要有一定的经济实力
啊，那可能就是提阿非罗。所以我们相信，路加并不只是写给提阿非罗，而是写给整个教会的，写给一个群体的，而不是个人的。尤其是写给那些可能在罗马的受过教育的这些人，尤其是外邦人或者是敬畏神的人，因为他是写给这个说希腊文的这些信徒，所以在路加福音里面特别强调外邦人的得救，这是第一个啊。你看在路加福音第2章、第3章、使徒行传第1章和13章都好多次讲到外邦人的得救。第二个就是路加很详细的描述罗马的政治体系，这个是路加所独有的路加福音第2章开头、第3章开头，还有使徒行传26章里面都讲到谁做皇帝，谁是分封的王，谁是什么大祭司怎么样，就非常清楚整个这个罗马的政治体系。第三个，你看到他呢使用罗马的希腊的这个罗马的一个文学就是说引用他们的诗人，使徒行传第17章引用他们当地的诗人等等而且他还会使用希腊罗马的文化习俗包括路加福音第1章开头1到4节这样的一个序曲我们等一会儿会特别来看，它其实就是仿照当时希罗的这种写作方式来写的。还有就是你发现路加很少提到犹太律法的问题，你看马太福音里面尤其是登山宝训第5章讲了很多，对吧？虽然路加引用了很多旧约的经文就是说这个就是可能暗示说他的读者应该是熟悉旧约圣经的，所以说他的读者很可能是这些跟他类似的，就是虽然是外邦人，但对犹太教是比较熟悉的，就是敬畏神的人。好，那么他什么时候写成的呢？大概也是主后70年前后当然这个我们讲了，有根据圣殿被毁的一个时间点，同时还有一个时间点就是保罗的死亡因为路加使徒行传是这个等于下半册嘛，对吧？使徒行传结束的时候你看到他没有记录保罗的殉道，对吧？当然也并不一定非要就是记录保罗的殉道但是呢就是说那他如果没有记的话，那个他写作在保罗殉道以前完成这个可能性不是更大一点嘛，是吧？所以我们就是说很可能是70年前后不会太晚。好，那这个是简单的一点介绍。那路加写作的目的这里面要跟大家要特别讲就是这个首先路加福音的1章1到4节这里我们后面会特别花时间来详细来讲这几段经文。整个1到4节其实就是一句话，希腊文里面是一句话，而且可以说是整个新约希腊文圣经里面最优美的一句话，最复杂的一句话一个连接词都没有是很就是一看就是这个有学问的人写出来的。那这个后面我们会特别讲因为路加他在开篇已经讲了我为什么要写呢，是吧？他说我就是按照次序把关于耶稣的事情写出来，然后让你知道你所信知道都是确实的，是吧？因为这个路加一开篇已经讲了他写作目的了，就让你知道你信的是真的那这个是路加自己说的没有问题。那还有哪些原因呢？那这里面有不同的学者有提出不同的路加写作的目的。第一个就是这个汉斯他所提出来的，就他在路加的神学这本书里面就讲到说，路加为什么要写路加福音呢？他说他们可能初代教会在处理耶稣基督怎么迟迟不再来的一个问题那他呢就是说因为耶稣说了那他很快就要回来嘛，结果初代教会等半天怎么都没有来那所以呢
他们就要反思耶稣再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所以路加可能写这个时候就处理耶稣好像还没有再来，那为什么没有来呢？因为这个教会这个还没有完成，没有完全，所以他才要写使徒行传但是这个有可能但这只是一个推测。还有呢，就是路加特别强调耶稣呢和他的门徒在罗马官员当中是看为无罪的，就是当时的因为是受到迫害嘛，所以他写路加福音使徒行传的时候，好像特别强调耶稣包括他的门徒，罗马的官员都已经说他没有罪好像他写这个是向罗马帝国证明基督教是无害的，就是你不要逼迫基督教。好，那么包括他献给提阿非罗有没有一种可能性，就是让他在这个他们的罗马的这个官员当中来去宣传，是吧？就是说这个对帝国来说基督信仰是好的，这是也有可能一个目的。那还有就是当然是宣告福音了，路加福音是这个福音的奠基石，而使徒行传就描述福音如何征服这个世界，是吧？所以路加福音它强调的是基督，而使徒行传就强调建立在基督磐石上的教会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目的。还有就是提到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就是路加要让人们看到说福音不仅仅是限制于以色列的这个种族当中的，而是直到地极，而是特别强调这个外邦人也可以参与到神的国度当中，甚至外邦人也可以成为神的子民新约时代是怎么样透过基督来开启，并且透过教会来扩展，而不是透过以色列国所以这个也可能是他写作目的。那路加的特色呢，简单来说有三大特色原创、模仿和挑战。原创就是他有40%的内容从来没有出现在其他福音书当中，是他自己不知道哪来的资料反正他自己说了嘛，对吧？他去详细考察了嘛，他肯定有很多的资料，包括去采访怎么样所以他提供了很多很新的东西。第二个就是模仿，路加他整个路加福音呢，其实这有点模仿以色列人历史的故事来讲述耶稣的故事，这个叫救赎历史。他有点模仿就是说救赎历史到了旧约马拉基书好像结束之后就停滞了，然后从耶稣的开始耶稣的降生，然后这个救赎历史呢又继续一直这个成就所以它跟旧约有很深的联系，后面我们会特别提到。第三个呢，我们讲的这个挑战，就是路加呢，他从本质上颠覆了我们的一个价值观就是他会提到很多我们就是现在基督徒所认为的基督教价值观是完全跟这个世界的价值观完全颠倒的。透过耶稣的事工翻转整个世界，并且展现如何被圣灵充满来敬拜神。这是路加的3个独特的地方就是除了这个原创模仿之外呢，他特别有这个提出基督教的价值观，我们对就是我们这个信仰在这个世界当中的不一样的地方。那继续要讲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的一个关系你要把路加福音呢和使徒行传看为一本书的上下册这个是在1927年有个学者他这个 Henry 他写的一本书里面，他提出的就是说不要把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分开。你看我们圣经的这个排序我们都是马太、马可、路加，然后呢到约翰，然后到使徒行传，其实就已经把它分开了，对吧？这是传统的这种排序。在27年这个学者写的时候，他就说我们不能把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分开，而是要把它看成呢一本书的上下册。这样的话你就能看到它之间的呼应的地方，就好像你看一个小说，你只看了上部不看下部，你就不知道它之前的铺垫是不是嘛？所以这个是我们对正典分类的一个反思就是我们要不要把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放在一块，而不是把它跟分开。如果你看以前的神学院的开课都是这样的，都是分开的四福音书是一个课那我们这门课还好，四福音书还加上使徒行传是吧？那现在很多的神学院他们会这样开课，就是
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是专门的一门课啊。然后呢，对观福音啊，就是对观福音就是对观福音啊。那约翰福音它也不是单独看，约翰福音基本上就跟就叫约翰著作哈，就约翰福音包括约翰1、2、3书还有启示录一起来看啊。所以更多是从这个作者的角度来去划分啊，这个很重要啊。那么你看，比如说路加福音跟使徒行传的一个大纲哈，在这里你看到哈，它基本上呢是一一对应起来的，它都有一个序言啊，序言都差不多。然后呢，路加福音里面1到3章就提到新时代的曙光，你可以这样理解，就是耶稣即将要来到我们当中，是不是啊？他的降生。使徒行传这里面呢是讲到圣灵啊，他来到我们当中，他的降临。然后呢，讲到耶稣在加利利的事工，然后讲到这个使徒们借着圣灵在犹大的事工。9到19章，路加花了10章的篇幅来描述耶稣去耶路撒冷旅程。还记得我之前提到这个问题吗？为什么马太用2章，马可用1章，路加用10章？因为使徒行传也用了大概这样的篇幅来描述到离开耶路撒冷的旅程。所以耶稣就是神的道，是吧？他去耶路撒冷，然后呢，到使徒行传并没有停在耶路撒冷，他从耶路撒冷又继续拓展到地极啊。所以你看，这是连到一块的，是吧？所以他为了对应这个结构上啊，所以他为什么花那么多篇幅啊，是有原因的，因为他要跟使徒行传对应起来。那最后呢，路加福音的结尾是讲到耶稣的受难和荣耀，而使徒行传的结尾是讲到保罗的受难和荣耀。而且耶稣的受难和保罗的受难次数都是一样的，有5次人间的审判，有2次从天上来的审判啊。所以就是你读到使徒行传，读到保罗，你就总觉得很熟悉哈，因为跟耶稣的受审同一个公会啊，审判他们啊，这个包括王啊，希律王当然是另外一个希律王，但是你会看到他们的这个被受审受难好像都有出奇的这种对应。所以路加在写路加福音的时候，他肯定是心里面已经想好怎么写使徒行传的。就是这是一本书啊，上下册你要把它统一到一起来看。所以我们讲完路加福音，我们就会讲使徒行传啊。好，那么我们继续来讲哈，路加福音它的一些重要的作用。首先，它有一个作用就是它具有一个书信的功用，就是要写信嘛，写给读者，就要解决当时读者的问题啊。就是什么问题呢？就是他们怎么样就是说，如果犹太人认为说我们是神的子民，为什么现在有很多外邦人信主了，是吧？那什么才叫做神的子民呢？对吧？那怎么样能够定义一个人能够是成为神的子民？所以这个是解决当时读者处境的一个问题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就是路加福音、使徒行传也作为早期基督徒的一个身份的认同啊，就是一个根基的问题啊。那么这个其实是跟古代人他们的身份认同这种方式是相关的。你知道古代人的身份认同的奠基性的著作是什么呢？基本上就是史诗啊，史诗。比如说在希腊世界里面啊。那时候很特别，他们有很统一的文化，但是他们没有统一的王国啊，就只有后面亚历山大哈那个才那个什么啊。但是从很古老到很远古到这个柏拉图啊，其实他们没有统一的国家，只是就是各个城镇城市各自为政。那么为什么他们可以合一呢？他们就是用共同的故事来作为这个合一，那就是荷马史诗。对吧？特洛伊的故事啊，那些故事很重要，你现在可能都还在看，是吧？很多电影改编这些啊，然后你透过这些，你就开始理解什么是西方文化啊。希腊的合一是因为他们有共同的故事，而且他们你看4年一次奥林匹克的这个运动会他们就这个停止打仗一起这个献祭给宙斯背诵荷马的诗就找这种身份认同。犹太人也是一样的，犹太人他们流亡到各个地方的时候，他们也没有自己的国家，那他们怎么保持住他们这种身份认同呢？
就是故事啊，出埃及的故事，每一年逾越节都要讲述一次，是吧？他们逾越节都要过了嘛，对吧？无论在哪里过节，都得讲述一下啊，当年上帝怎么带领他们出埃及，是不是？这就是他们共同的故事。这个就跟华人一样的哈，你无论去到哪儿，你都过春节是吧？过中秋讲嫦娥的故事，是不是？那用这些共同的故事来奠定一个共同的身份。初代教会呢，圣经的时候还没有形成，所以他们用什么样的故事呢？圣餐啊，你看他们每次圣餐的时候，他们就纪念耶稣的死的故事，纪念耶稣的复活所以我想就是说他们这个就像那个史诗的一样哈，他就是从这些共同的故事当中找到他们共同的一个身份认同，让他们知道他们是谁让这些本来没有关系的人你是犹太人外邦人，我们本来没什么关系，但是因为这个共同的故事我们成为有关系的人所以这个是我相信也是路加写整个福音的故事的一个原因那为什么这样呢？因为犹太人有他们的一个故事，他们的故事就是什么？我们犹太人就是神的选民，神的子民，是不是这就是他们身份认同嘛。但路加说不对我们就包括就是指向这个信徒真正的基督徒，我们才是神的旧约子民的一个延续。所以路加一开始就强调犹太人跟外邦人共同可以成为神的子民，这是很重要的那么这个其实这种身份认同是不容易的就像你说你跟什么韩国人日本人，我们都是变成同样的人，那这个是很难的，对不对？因为你没有一个共同的故事所以虽然我们可能种族都说都差不多，都是亚洲，都是亚裔但是这个文化上的这还是有很大的差别。所以你可想而知，当时的外邦人跟犹太人，他们要跨越这个种族文化的隔阂，成为一家人成为弟兄姐妹就是要靠着这样的一个共同的一个故事就是我们说到的这个早期基督徒的一个身份认同的问题所以这个问题其实很重要，因为这个身份的问题涉及到所有重要的神学的问题。因为如果耶稣不是万有的主，那万民就不可能都来到耶稣这里。如果没有十字架，就没有救赎如果没有神的恩典，我们就没办法跟神和好也没有办法跟这个外邦人弟兄姐妹这个不同种族人可以在基督里合一，对不对？所以这个身份认同的问题根基反倒是一个很重要的根基性的问题。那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我们要讲的历史还是神学，这个是研究路加的时候不得不提的一个问题，就是路加到底是历史学家还是一个神学家因为使徒行传明显是历史嘛，路加福音也明显是这个他按照次序把这个事件记录下来嘛，对吧？他好像是记录历史，所以有人就认为说他是历史学家，那假设他没有神学；有人认为他就是神学家，就假设他的历史呢都是编的所以其实误会了什么是历史这个一个我们说什么是历史，比如说历史书一本书它是历史书，跟它一本书有历史性，这是两回事情，对不对？你可以说一本书是历史书，但它可能没有这个历史性那有一些书呢，它是有很强的历史性，但它未必是历史书。我们讲历史书的时候，是讲的一种文体那当然，你如果看古代的历史，你就发现古代的历史就历史书这种文体吧，在古代它其实就是神学它是合到一块儿的那这个跟我们现代人讲的历史说你记录这个历史事件有点不一样那你这样想一想就是说比如说古代人讲历史的时候，他们在讲历史的时候呢，他们一般呢都是在找原因就是说就他们要问的是什么问题，就是说这个
这个历史这些事件哈，就是说这个历史到底是这些事件为什么会有，会怎么形成的啊？比如说你看这个荷马史诗那个时代哈，大概公元前1000年啊，这个到这个700年左右，那个时候的世界观呢，就是很简单，他们怎么解读历史呢？就比如说天下雨了啊，有暴风雨来了，那他们就神这个发脾气了，流泪了啊。为什么有丰收呢？今年有丰收啊，那是因为神这个高兴了。所以所有的解释都很简单，就是它所有的历史的事件，它就是跟神都有关系，就是这神就搞定了。然后呢，到了这个第5世纪的时候呢，你发现有所谓的这种反神话的运动开始，就是说讲到历史的时候就把神给它撇出去了，就是用什么呢？用这个物理的方法哈，物理这个或者是所谓科学的这种方法来找因果啊。你说为什么地球会转是吧？或者星星会运动啊？那以前的人肯定说那就是神在天上踢的球是吧？但是你现在不用神怎么办呢？你就得用自然现象来解读啊。所以这个物理学就要会研究那个这个现象背后的原因是什么，还是找原因的，对不对你生物学也是一样的，你都是要找这个比如说遗传学是吧？你要研究它背后的这个因果关系，为什么会变成这样？所以从亚里士多德开始生物学开始分类，寻找原因那么哲学呢也就类似于这样，就是问这些万事的一个根源，但是呢他是想脱离神来解释就说这些事情到底是什么原因。所以这个历史呢，就我们现代人所说的历史，也大概在这个时候兴起，就是所谓人文科学和自然科学都是这个时候兴起的。好，那么那我们怎么看这个历史事件呢？我们怎么看历史事件？其实我们现在在讲历史的时候，也不仅仅只是在讲所谓客观的历史的事件，对不对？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以前这个读书的时候上历史课，考试的时候他都问你什么问题呢？其实很少会问一些当然也会问一些所谓历史事实的问题，比如说这个珍珠港这个战役是不是几年几月几号，对吧？可能有这样的一个历史事实的这种问题问你是什么时候发生的珍珠港事件。但是呢他一般不是只停留在这个层面，他一般会问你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会有珍珠港事件你来列举一下鸦片战争的原因对不对是不是？你要解读吧然后你就开始有各种各样的这个这个事件的这个起源缘由是什么，对不对那你不能说珍珠港就是因为日本这个将军一觉醒来就开始轰炸那当然你肯定要往前推，你发现有很多的原因包括当时西方跟日本的交往石油法国跟日本的关系后面美国的加入，对吧？可能要往前再推个5年10年就是找到一些原因。但是你也不能推得太远，你不能推说100年前甚至说推到上帝创造世界的时候创造了日本所以有了珍珠港事件，对吧？你肯定要有一个有一个历史的范围来确定它的这个因果关系，到底是哪一个事件导致哪个事件产生。所以讲到历史的时候，我们不仅仅只是在讲这个历史的一个是什么时候发生的，那你不如就看看新闻报纸好了，对吧？而是你要探讨那个历史背后的原因。这个其实就我们会讲到这个陆家神学当中的因果关系，我们就会看到说陆家在讲历史的时候他是怎么讲的，他跟我们想的这种所谓的讲历史有点不大一样所以对我们来说呢，我们是相信就是说陆家呢，他不仅仅是一个历史学家，就是他保证他所写的是历史，同时他也是神学家，就是他不是写流水账，他记录这些历史是有目的的，是有原因的这个上次我给大家有特别提到过那我给大家这个我讲了那个
这个是什么？使徒行传12章的时候，跟大家讲过啊，那个就是天使拍彼得，天使拍这个希律，是不是？特别讲到说，这个路加把希律的死是归结于什么？归结于神的惩罚，他不归荣耀给神，对不对？他是怎么解读历史事件？所有的历史事件都跟神有关系，而且都是神背后的就是说跟神是有这个有关联啊。所以如果你把神的要素去掉了，你就发现这个历史你就找不到这个因果啊。那么这个是路加在这个写历史的时候，他就一定要强调他背后的一个神学。所以你怎么这个看路加所记录的这个历史，尤其是你觉得不是历史的地方，我举个例子，比如说路加在记录耶稣登山变相的时候，他特别讲到说了这话以后约有8天。如果你看马太或者是马可，他们记录是几天？然后因为我们现在讲历史的时候就要提到这个问题，因为如果你想这个为什么有人认为路加记录的只是神学没有历史就是因为他觉得你这个记录的内容跟历史好像有差。比如说马太和马可都是很清楚的说，过了6天，耶稣带着彼得、约翰和雅各上山去祷告，是吧？那路加说约有8天。那这里问题就来了，那到底谁记录的是历史事实呢？路加是不是这个记错了呢？对不对？是吧？那我们就说了，所以我们就要问就说路加在记录这个历史的时候，他背后的神学是什么？这个很关键。他为什么说是8天？而且他还没有撒谎，他说约有8天，是吧？其实实际可能就6天。所以他是约，他没有说就是8天，他是说约有8天那为什么约有8天呢？跟这个为什么他强调这个8？这就是我们在读对观福音的时候，如果发现有出入的地方，我们要问的问题：为什么这里有差别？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什么想法你说，哎呀，路加这个对数字数数是不是没数清楚？我们再看一些我们回过头来再说。在使徒行传1章15节的时候，他说那时候有很多人聚会，然后呢约有120名，彼得就在弟兄中间站起来，怎么样？你看他又开始约了那这个时候很有意思，就是说你看，比如说假如说我们聚会有大概120个人假如说，那你说约的话，你会怎么约？你肯定大概约100人嘛，是不是？你不会约120个人。他在这里为什么特别强调120？你说路加其实有些时候他数数数得很准的，比如说在使徒行传27章37节，他们他数人头的时候，对吧？我们在船上总共有276个人，是吧？数得非常准确精确到个位，也没说约。然后呢，他有的时候呢比如说使徒行传19章里面6到7节，保罗去到这个外邦人的这个时候按手在他们头上，圣灵降临，然后他说一共约有12个人，他270多个人都数得很清楚，这十几个人都数不清楚，他还说约有12个人。你没有看到这个问题，就是当他在记录历史的时候，他背后是有目的的。他为什么要把这个数字强调出来？为什么强调12？为什么强调120？为什么强调8天？为什么这里他就没有约270个人呢？他没有约是因为这里真的就是276个人，那也没有什么很重要的神学的含义在背后，就是276个人就是这样。当然你如果看到古斯丁，你知道他在里面算各种算术加减乘除反正就是说怎么得出这个276。当然那个我觉得有过度的解读但是我个人倾向就是说他就是记录276，就是因为当时就是276个人。那为什么这里约呢
我们首先看这个120名，因为120这个或者12这个大家其实心里面都有数了，对吧？12代表啥呢？那你一想就肯定知道，那旧约这个12个支派嘛，是不是？所以当《使徒行传》记录犹太人这时候是犹太人，他们这个开始聚会的时候，圣灵要降临的时候那人很多因为100多个人，他不能约成12个人，是不是？那就是约的120那这个其实给读者一个暗示，就是好像这12个使徒，包括这120个人，这一群人组建的新约的这个教会，就有点像什么？有点像替代，或者是说就有点像那个12个支派，旧约的12个支派一样，就是好像我们是一个新的以色列，对不对嘛？我们是新的这个神的选民。那么为什么到了27章的时候，到这个19章的时候也特别记录这件事情呢？因为19章是第一次圣灵降临在外邦人的身上，这个第1章那个时候是降临在犹太人的身上，所以降临在外邦人身上的时候，可能没多少人，可能就不到10个人或者十几个人，但是他就约12个人，这个也很清楚。这个就好像之前120是代表了犹太人作为神的教会，好像对应了旧约的这个12支派一样新的以色列。这里是对应着外邦人12，也暗示了就是说这外邦人也可以成为这个神的百姓，他就好像这个跟那个犹太人的那个12个是一样的。所以你看他先讲犹太人，再讲外邦人，然后都是用12或120这个12的倍数来表明什么呢？来表明就是说他们都是像这个旧约的12支派一样，作为旧约的12支派就代表全体的神的百姓嘛。那这里呢就代表了新约的神的百姓重新的塑造出来那你说这个8天是怎么回事呢？那事实可能是6天。那路加为什么约有8天呢？他为什么强调8呢？因为这个8天在当时呢，尤其是当时的那个处境的时候，刚好是住棚节，所以他要引出这个这个大家也知道就是住棚节就他们纪念什么呢？纪念就是说神与他们同在嘛，是不是嘛？那所以你看彼得登山变像之后就说这里真好，我们搭几个棚子是吧？就在这住着别走了。所以这里面其实他是有强调主作为真正的以马内利跟他们住在一起他是跟这个当时的这个住棚节有个对应，就是说好像住棚节我们在盼望神与人同在，神与人同住，而耶稣已经来了，而他的登山变像就表明了他是神子，他就是真的那个以马内利你也听到在山上父神说这是我的爱子，你们要听他，再一次确认他的身份，表明就是他要与我们同在了所以这个你要就是可以说是指向这个住棚节的一个实现这个我想是他用特别把这个住棚节这个8天跟耶稣的登山变像连到一块的原因。所以你看到这里面呢，你都知道就是说路加在写历史的时候，我们不能仅仅的认为说他写的历史就像只是记录一些历史的事实而已，不是那么简单，它背后是有很清楚的神学，他在解读当时的历史事件，而且他是从神的角度来去解读神的历史事件，这就是我们讲的救赎历史，是吧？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能够明白路加福音使徒行传它其实既是一本这个具有历史性的这个历史性的书，同时呢也是具有很强神学性的书这些我想是我们基督徒或者基督教的一个最独特的地方就只有基督教的信仰它是具有历史性的。因为你如果看其他所有的这些宗教，对吧？那有哪一个是有这个历史性的呢？就说它是真正在历史上发生的呢？比如说耶稣的死和复活，对吧？耶稣的复活那是真实历史的事件，它
它不是一个编出来的故事，它不是一个神话，对不对？那这个就是说，它是真实的发生在我们这个人类历史当中的，是真实的啊，它不是一个想象出来的。包括耶稣行了这么多的神迹，它都是真实发生的，它不是编出来的，所以它是有很强的一个历史性在当中。而正是因为这样的历史性，帮助我们更好的来去认识啊，就是这个基督的身份。是吧？你说行神迹啊，从死里复活，有哪一个宗教的教主他们能做到这些呢？没有啊，对不对？啊，所以这个也是我们相信啊，这个基督真实的缘故啊，所以这也是路加写作的一个目的啊。我先停到这里哈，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